你看你那个包都旧了，来，我给你新买了一个。你看这个包多好，哎，这包还新的呢，你看也挺好的，不要。没事，老公能挣点钱，再买。好，哎，每天秀有啥秀？亲亲。青青啊，哎，青青，又怎么了你？你说你一天生什么闲气啊？行。你说说你，连个西瓜你都卖不了，人家刚才二品，以前是一个卖驴肉的，现在呢，驴肉火锅都撑了两所店呢。哎呦，你一天连个西瓜都卖不了，更何况给我买个19000的包呢？人家刚才又给人家媳妇儿买包了，我啥也没有，哥哥你真是倒霉死了。哎，吉吉，你说青青当时可是我们村的村花，这选择跟了我，我一天好日子也没让她过上。老婆，别生气了，你看这是什么？